國民黨主席鄭麗文6月1號要去美國訪問2禮拜，這主題是台海和平常態化。不過鄭麗文煞咧慶婚啊，伊講僑委會啊，竟然私底下要求咱這華僑莫去出席，到時陣鄭麗文這個餐會嘛莫去鬥聯絡美國官方。但是對這款講法的僑委會伊講啊，這個國民黨你去美國行程的安排，若是無順利，你莫烏白講，莫講是別人甲你害的，你家己愛去反省啊，你是要哪改進才會使咧。尤其美國總統，他扮演的全世界最關鍵的角色，如果能見的話，我當然願意見。就要展開為期2禮拜訪美國的行程，國民黨主席鄭麗文透露，當日爭取和美國總統川普見面，刷了個指控僑委會。我們的僑委會現在每天都在美國，用各種的方式叫僑胞不要來幫鄭麗文，不要出席鄭麗文的僑宴，不要幫鄭麗文去聯絡美國的官方。面對指控，僑委會也無客氣，將鄭麗文訪問美國安排了無順，唔好好想要怎改善，無證無據，顛倒公然製造謠言，迫害辯護，非常的不可取。呼籲鄭麗文莫閣用親中威權的思想，烏白甲人控訴。這公主病也發作得太嚴重了吧？現在又不是公務訪問。難道還要外館跟僑委會當你的免費專屬旅行社嗎？主席在談到這件事情的時候，必然是有所本啊。僑委會還有政府的各駐外單位，他們都應該是站在一個協助和樂見其成的立場上面。國民黨文團會主委溫乃菁今出來解釋。是講洪社公佇接任黨籍後，因為傷無型加上身體原因，已經佇5月10日請辭。也毋過根據北面媒體爆料，其實是溫乃菁帶兵的風紀傷嚴，身體大不時壓起來，甚至有黨工被砍切，向黨中央請長假。我必須要保護這位同仁啊，我要怎麼樣措辭比較好？就是跟他的個人工作表現有關啦。所以說我們不便多說了啊，因為他在這個職場的生涯還很長。承認是牽涉到黨工作的表現，是講黨內人事調整，佇訪美進程也引發到話題。Hello， 我是張新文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